4. 摩托车修理工艺。摩托车修理工艺的主要内容是摩托车的分解、清洗、检修、装配与调整。所谓摩托车的分解，就是正确地将摩托车零部件从整车上拆卸下来。摩托车整车分解时的一般顺序如下： 1. 拆下左右护盖，拆下蓄电池接线，取下蓄电池。2. 拆下坐垫螺栓，拿下坐垫，拆下油箱固定螺栓，关闭油箱开关，拔掉油管，拆下油表感应线，然后再取下油箱。3. 拆下空气力熏器的紧固螺栓，松开进气管，取下空气力熏器。4. 拆下消音器的固定螺栓，拆下消音器。5. 拆下链盒后盖的固定螺栓，取下链盒盖，拔开链条卡子，取下链条，6. 拆下灯具、电器仪表，
发动机总成。8. 将车架支撑好，先拆下后轮刹车线，拆下后轮紧固螺栓，卸下后车轮，然后再拆前轮。9. 拆下方向把和前叉，先把车把上的总成拆下，拧开固定车把的螺栓，取下方向把。然后拆下前挡泥板。拆下前减震器，10. 拆下后减震器，然后再拆下后摇架。最后取下后挡泥板。在本片中，摩托车机械修理的主要内容是把从摩托车上分解下来的变形或磨损较大的机械零件换成新的。至于需要机械加工的部分，已超出本片的范围，不做介绍。摩托车的装配是指把零件或组件按照拆卸相反的程序，依次安装到车架上，使之成为一辆完整的摩托车的工艺过程。摩托车完成装配后，要进行的主要调整是： 1. 前后制动装置自由行程的调整。 2. 调整离合器的自由行程。 3. 调整油门控制装置的自由行程。 4. 对于分离式润滑系统，还应调整润滑泵的杜塞行程。摩托车经过检修装配后，要对摩托车进行行驶检查。检查的内容是：
检查发动机及车辆是否有异常响声。检查方向把是否操纵灵活。检查离合器的工作情况，要求离合器分离彻底，结合后不打滑。检查制动装置的工作情况，要求制动可靠。检查车辆的加速性、变速性。加油时，车辆的速度上升应平稳，发动机不应出现回火、放炮等异常现象。检查照明装置与信号灯的工作情况。通过这一部分的学习，我们了解了摩托车基本工作原理以及修理的工艺过程，这对于我们后面要进行的修理作业是很必要的。应该熟悉并掌握这些最基本的知识。